我是刚刚那座的那109年，109年11月12号，那个台北站台北站8:37左右，是4022次交烟向号负号进了，超油纸车王阿福号9000块车，用7309在70里，在那个什么我看一下，在台北站指引号，耶、yeah, ，我的用7309在70里，啊，一这班有一班。1517，还有树林的区域监测，1578加1517是113次交烟，现在树林的1578加1517圈的在台北站时，人都是人，终于会放完假，国庆年假完之后，人潮又回来。下一个帮我站呢，这周就我们在地方，我们那拜拜。4029年，我说新的车子，用7309在70，错完后全用快车，在台湾人哈，两个刚好那点。